抖音。我屌你老閪咯，仆街咯！抖音。我这开钩机，我这真牛逼，我这油门一动挖地基，摸过油，我这碰过铁，我这工作当中流过血，上过山，我这下过沟，我喝豆黄，你喝过粥，走过南，我这闯过北，我这山沟。抖音。哟呵，正式啊，好，你等着啊！哎呀，哎呦哎呦，哎呦，哎呦哎呦，哎呦，哎呦，抖音。抖音。哎呀妈逼的，细灵。抖音。如今我们早已经不同，还有什么爱值得歌颂？那些华灯初上的霓虹。抖音。抖音。也许迷途的惆怅折碎我的脚步，可我相信未来会给我一双梦想的翅膀。虽然失败的抖音。抖音。抖音。老板拨了工资，我把累得这个开个弯弯。抖音。来吧，展示。黑色河店，来吧，展示。抖音。惨喽惨喽，大修了大修了，水温高。这台又水温高，这台又这种，怎么搞？抖音。抖音。伙计们都倒上倒上，动起来！抖音。抖音。让我们看看谁是最后一名。抖音。干就完了，干就完了，干出个样来给自己看呐、
就完了，干就完了，就算再高的。抖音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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OK 華人在哪一方，正氣在哪一頭，團結是中國的以後。Come on 揮手別眼淚流，舉起右手更貼頭，斜陽在西關邊等候。OK 華人在這一方，正氣在這一頭，前進是中國的以後。抖音。抖音。非常喜欢的一段话，你拼命挣钱的样子，虽然有些狼狈，但是你自己靠自己的样子，真的很美。抖音。